好，再来正告的正列的宣告，正列的宣告。好，首先的话，什么是正列哈？那正列呢是由好几个正列元素所组成的，那每一个正列元素就相当于一个单独的变数，可以用于储存资料。好，这个观念是最基本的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个正列的产生呢？哈，其实道理很简单，如果说你每一个，就像刚刚那个我们乐透的那个范例也是一样，如果说你今天呢总共有七个数字，你为了七个数字你必须要宣告七个变数，那实际上是很麻烦的一件事情啊。另外就是说，如果你有阵列的话，你就可以看你要宣告几个阵列之后呢，那自然你就等于等同有，比如说有七个，你就宣告七个阵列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容纳七个变数的空间啊。那这部分呢，比如说我们底下可以看到啊，这底下就是一个阵列。假设说我们平常在宣告的时候呢，必须有 A、B、C、D、E 这几个变数。那如果你今天宣告成阵列的话，其实你只要宣告五个阵列之后的话，它就会有五个空间。那特别注意这个编号啊，它的编号比较特殊，就是说它是从零开始。所以呢，假设你今天有五个阵列，零开始，最后结束一定是小于一啊，这个一定是比原来数字还要再减一啊，还要再减一，所以是四啊。那用这种方式的话呢，实际上呢会比较方便于我们程式的撰写啊。那接下来呢，宣告的方式啊，特别注意呢，宣告的方式啊，第一个特别注意就是说呢，你同一个阵列里面呢，一定要宣告成同一种资料型别，你不能说前半段是一种资料型别，后半段又是另外一种资料，这是错误的啊。那语法上面的话呢，一定是资料型别啊，比如说我们是 int 啊，假如说我们今天是宣告成 int， 然后呢再给它一个阵列的名称，后面呢记得再加上中括弧啊，这个是它第一种宣告的语法。那第二种宣告的语法是，这也是一种正确宣告语法，也就是说呢，资料型别加上什么呢？中括弧，后面呢再加上阵列名称，两种方式都可以啊，两种方式都可以。那至于哪一种会比较好记呢？啊，其实一般当然我们会用上面的方式啊，资料型别加阵列名称，再加上一个中括弧。那里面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填入说我们需要几个阵列啊，几个阵列。好，那除了说刚刚的两种宣告方式之外啊，当然还有第三种的宣告的方式啊，阵列名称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如果说要宣告，除了说刚刚那种的两种方式之外呢，我们还可以用 new 的方式，就是阵列名称等于 new 一个什么呢？资料型别，好，然后呢再加上中括弧，再加上说你要宣告的这个阵列的数目，好，阵列的数目。举例来说呢，我们宣告 int 一个 int array 的一个阵列，那这个阵列呢，当然我这个是两行式的，也就是说我可以先宣告第一行，再宣告第二行。另外一种方式就是说呢，我可以一行式的，也可以宣告在一行，也是可以的，就是说我 int， 然后呢也是 array 的一个，后面呢就加上等号，也可以加上这个，把这个部分的后面的部分呢再加到后面去，也是可以的。那两种方式都可以，就是有一行式的呢，也可以有两行式的，那同样的都是宣告这个阵列 ，int 的阵列。那总共有五个，特别注意哦。那五个之后呢，它的就会产生五个这个变数的空间哦。那这空间的话，分别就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一二三四啊，总共五个空间啊。这是阵列的宣告与使用的方式啊，这一点要特别注意啊。再来的话呢，我们那再来看这个阵列的这个宣告与使用哈。那除了这种方式之外呢，还可以利用下面的方式，就我刚刚所讲，就是说我们可以用一行式的宣告方式啊，就是我刚刚提到的，就是说我可以直接一行，那刚刚是两行式的哈，这样的宣告方式也是正确的哈，也是正确的，直接把这个new 的这种方式呢写在后面啊，等于一行，那这样的话会比较节省
这个你程式撰写的行数啊，行数，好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直接来看一下这个 sample 好了。接下来我们直接看这个范例六之一的部分啊。这里的话呢，总共有也是一样五个阵列啊，五个阵列。那我们怎么样去做宣告？怎么样去做这个使用啊？这部分的话呢，我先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啊，你们先试试看这个范例六之一的地方，那六之五页的地方啊。